在外，想来点饮料水果，打开可利亚冰箱，冰凉的水果饮料立刻享用。保养品、保健品的存放没烦恼，打开可利亚冰箱，延长物品的期限，使用超放心。风扇采用环保低污染的电子晶片设计，低噪音，安全耐用。室内家用或外出使用都方便，依照季节调整冷热功能，5度藏鲜，饮料点心轻松保存，65度保温，寒冷的冬天也有暖乎乎的热饮，还可依照需求调整内部成价哦。一个多功能的电子行动冷热小冰箱，市价落在2500到7000元不等。UTV 8月秒杀中，轻巧好携带的可利亚行动冰箱，只要2380元哦。